牧师带给我们的讯息是四骑士，我们把时间交给牧师。这个是我一直避免要讲启示录，现在要面对。现在启示录用很多那个象征的图像，要告诉我们世界结局会怎么发生。那个，如果你去神学院图书馆，或是到网络去查的话，发现每一个图都有很多种解释。那我们看了就一个头两个大哦，到底他们在讲什么？为什么用这种方法呢？那我们已经把天上那个形象崇拜都讲完了，就是说他们敬拜造物主，他们敬拜救赎主。那因为不是有一卷那个关于我们将来的那个命运吗？被七个印封起来嘛，好像没有人能打开。那约翰就大哭，然后没有关系。有一个被杀的羔羊，他可以打开，那就是耶稣，那他还要开始打开，一打开就是这个四骑士就出来了。所以我们今天要去看，那这四骑士代表什么？那这是画家哦，我找的所有图当中，这一个我最喜欢哈，就是四个骑士啊，就是从那边冲出来哈，那代表我们末世的时候第一个现象就是白马、红马、黑马，还有它叫灰色，其实是有一点灰绿色哈、哦，那个希腊文叫 chloros， 好像 chloroform 就是那个氯，你知道氯气吗？你那个 chlorine 你把它烧了以后产生了那个有一点暗暗的绿色，那个颜色哈、哦。那我们看一点短片，关于我们今天要看的经节，有人用那个卡通把它画出来哈。And I saw with the lamp holding one of the seals. And I heard, as it were, the noise of thunder. One of the four beasts saying, "Come and see." And I saw, and behold, a white horse. And he that sat on him had a bow. And a crown was given unto him. And he went forth conquering and to conquer.And when he opened the second seal, I heard the second beast say, "Come and see." And there went out another horse that was red. And power was given to him that sat thereon to take peace from the earth, and that they should kill one another. And there was given unto him a great sword. And when he opened the third seal, I heard the third beast say, "Come and see." And I beheld.And lo, a black horse, and he that sat on him had a pair of balances in his hand. And I heard a voice in the midst of the four beasts say, "A measure of wheat for a penny, and 3 measures of barley for a penny, and see thou perhaps not the oil and the wine." And when he opened the fourth seal, I heard the voice of the fourth beast say, "Come and see."And I looked, and behold, a pale horse, and his name that sat on him was Death. And hell followed with him. And power was given unto them over the fourth part of the earth, to kill with sword, and with hunger, and with death, and with the beast of the earth.好，大概就是这样子哈。那个时候 ，one fourth of the earth， 啊，现在估计世界上的人口是 6 billion， 就是60亿。请问四分之一多少人？对，所以四匹马出来就有15亿的人会死掉。如果你照这样的说法的话，这是一个很大的灾难，有四分之一的人口会在这一次大灾难当中死亡。好。那我们讲的困难的，就是我不容易不喜欢去讲，就是这个文学在神学上被称作启示文学 （apocalyptic）。apocalyptic 就是说把本来盖起来的东西打开。好了，你打开我看看，就又看不懂，因为看的都是一些象征的图画，是打开的没有错。所以看到一些图，然后约翰就说：“我看到这个，我看到那个”，然后就写下来。那我们在后面的，那你看那个是什么？那个是什么意思呢？像这个一条龙有七个头，上面戴个帽子，它就是这个我看见这样子，然后有一个小姐很漂亮，后面好像是太阳，
那你就要去解释说，跟我们地球结束有关系的那条龙代表什么，那个漂亮的小姐代表什么，那帽子代表什么，七个头又是什么意思，然后太阳又是怎么样等等，这个都是启示文学。那他用很多 symbolic image， 那其实是要告诉我们是世界结束的时候是怎么样的现象。好，那旧约启示文学但以理七到十二章，新约启示文学就是启示录，这是圣经当中旧约有一大卷，不是全部，它是七到十二章，新约有整卷都是，旧约还有一些小小的细细的，以赛亚24到27章，33到35章，耶利米33章，以西结38、39章，约珥3章，撒加利亚12章到14章，这个是旧约有关末世的启示文学，有这么散散的一些。新约也有，除了启示录，马太24、25章，马可13章，路加17章，帖撒罗尼迦前书4章跟帖撒罗尼迦后书2章。所以当我要跟大家解释这个启示录的启示文学，我有时候会用到但以理，用到以赛亚，用到马太，所以主要就是用他们一样的来互相，我们叫以经解经，来互相对照，帮助我们了解到底可能是什么意思，大概会用这个方法。那有关末世论，有关末世论，全世界的基督徒大家意见都一样的有两个，什么叫做末世，就是耶稣会再来，这个是全世界的基督徒都相信，就是耶稣不是来一次，他会来两次，第一次是玛利亚生出来为我们死在十字架，后来就升天了，这是第一次，第二次来他就不是被生出来，他会骑着天上的云下来啊。第一次来是为了救我们，第二次来就是要结束这个世界，要做公义的审判，这是我们大家都接受的，没有争议的。所以当提到末世的时候，这个世界的结束的时候，就是基督再临的时候，这是大家的共识。另外一个，如果基督会再来，那我们自己怎么预备自己来迎接主再来，这个是大家都重视，就我怎么预备自己呢？耶稣讲说，当他们去买油的时候，新郎老了，预备好的就进去，没有预备好的就没有进去啊，这个就差很多、哦、如果这些都是基督徒，换句话讲，有一半的基督徒预备好的就跟主进到永恒的快乐，有一半的基督徒是冤枉，他一生做基督徒，但是因为没有预备好，当主再来的时候他就失掉进去快乐的机会。所以对我们来讲，预备变成非常的重要，当不当基督徒不保证你会进天堂，而是当预备好的基督徒。所以我们就要问说，什么叫预备，要预备什么呢、哦、这是两大意义，一个是耶稣会再来，你预备好了吗？这个是大家没有争议的共识。那耶稣再来有什么相关的现象？第一个，有一个叫一千年，基督来会掌权一千年，这个在启示录这样讲，头一次复活有份的，有福圣洁的，第二次的死在他们身上没有权柄，他们必做神基督的祭司，要基督一同作王一千年，这个称作千禧年。千禧年就是世界上所有的斗争，所有的凶杀都会停止，世界变成一个完全的和平，这是大家很期盼的。你看这里这样讲，公义当他的腰带，信实当他鞋下的带子，豺狼跟绵羊同居，豹子跟山羊同卧，少壮的狮子有牛犊，还有回处同群。换句话讲，本来这个是会互相厮杀的动物，到那一天就完全和平，所以到那一天呢，不管是钓鱼台是什么台，日本也不会生气，中国也不会生气，台湾也不会生气，我们期待那样的日子来到，不然世界任何地方为了一个卡通，为了一个漫画，就有人要生气要杀人、哦、我们一直活在这种 很害怕，因为这种战争不公义的事情让我们大家很不喜欢，我们期待耶稣来的时候就会带来真正的这个太平跟公义，这个叫做一千年。那问题是耶稣再临跟一千年时间上是什么关系？就有三个说法。好，稍微介绍这三个说法。第一个，这个是时间历史的走向的话，耶稣基督第一次来，十字架牺牲，后来就升天，这个大家都从历史上2000多年前发生的事情。那升天以后呢，所有的基督徒相信基督会再来，第二次再来，这个就是历史的结束。好，那问题是耶稣再来跟一千年的时间关系。第一个认为耶稣再来然后开始有这个一千年，就是千禧年才会来，这是第一个讲法。第一个讲法是耶稣会再来，这个叫前千禧年，
耶稣会再来，可是这个千禧年只是圣经这样讲，其实地球上不可能发生那个千禧年，所以这个叫做无千禧年。换句话讲，就是说耶稣再来以后，我们才会进到永恒。前面你说地球哪一天会变成那么和平，不可能发生的，那这个叫无千禧年。有的话只是在教会里面，真正被耶稣的爱感动的人，他们在教会里面就活出彼此相爱的样子，那个叫千禧年。耶稣是在天上，地上你看不到，那么太平盛世看不到的，这是叫无千禧年的说法。第三个说法是说，其实有，但是耶稣是在千禧年以后才再来，这个叫后千禧年，所以叫前千禧、后千禧、无千禧。那就教会历史上来讲，初代教会相信的是前千禧年的说法，宗教改革马丁路德跟加尔文他们相信的是无千禧年的说法，然后普世宣道运动以后他们相信的是后千禧年的说法。所以我不这样排意思，就是说教会历史在了解千禧年跟耶稣再来的关系，初代教会认为是耶稣先再来，然后再千禧年，然后宗教改革的时候改成说这个地球不可能千禧年，是耶稣基督让我们传福音，传到这里的时候耶稣再来了，然后根本就没有所谓千禧年。后期千禧年是说可以的，可是耶稣是在千禧年以后再来。好，稍微介绍一下为什么他们这样相信。第一个就是说，初代教会呢，当时在背景是被罗马帝国所压制，然后基督徒过得很辛苦，所以他们一直盼望基督再来就带来这个犹太人不是四散吗？哦，就是犹太人可以回来耶路撒冷，他们就成为一个统治世界的一个国家，千禧年，这个是初代教会的盼望。可是到宗教改革的时候，他们认为，注意哦，他们认为耶稣来的时候就已经把以色列国的在上帝面前的选民的身份已经转给教会，既然转给教会，就不需要为以色列人再弄一个什么一千年统治世界的这个国度，所以他不改成无千禧年。这样了解吗？因为犹太人以色列国根本就是已经被教会取代了啊，教会是散在世界各地的，所以不需要有一个以色列国回到耶路撒冷，然后建立一个国家统治全世界，是和平公义的，这样的一个千禧年是不需要的，所以叫无千禧年。然后呢，到了大概这是大概14、15世纪吧，到18世纪、17、18世纪的时候，那个你们不知道知道吗？有一个那个英国的修理皮鞋的人叫 William Carey， 他就很有负担哦。他是修皮鞋匠，可是他就觉得说，这个耶稣这个福音那么好，怎么只有在英国信主呢？非洲啊，什么印度啊，他们都不知道，所以他自己就把皮鞋店关起来，然后自己就坐船从英国坐到印度，然后去那边宣道，去那边翻圣经。那这一个人，这个修皮鞋的这个人，就打开叫做普世宣道运动，是从他开始。然后就很多国家哦，那个什么苏格兰、英格兰、加拿大都派宣道士，我们台湾就是当时的比较后面的人，就到台湾来传。我们今天才有教会。那宣道运动一开始，刚刚有就是那个理性主义，刚刚科学进展、文艺复兴、宗教改革，然后宣道运动，所以那时候教会充满盼望。他们认为说，只要我们认真的传福音，只要我们认真的发展科学，有一天世界所有问题都可以解决的，全世界的人都会信耶稣，那就叫千禧年啊。那做完了以后耶稣再来，这样就好，耶稣不必那么辛苦，我们把世界准备好，他就来做王就好了。所以呢，这个后千禧年，这个是一个叫做乐观主义，认为人类可以在地上建立天堂的国度，这是最慢才开始有这个想法。那目前这三个学派呢，都有人相信啊。那我相信的是初代教会的啊，这只是给你一个参考，这个不代表那个比较对。就是三个当中，我看来看去，我个人目前接受的是前千禧年，就是说耶稣再来，然后地上才有这个一千年的国度。好，相信前千禧年的人又有一个问题，因为千禧年有关的是大灾难，还有基督徒会被提，那么这个跟千禧年跟基督再临的时间关系又是怎么样呢？又有三个说法，所以我们把前千禧年的基督徒相信前千禧年，再因为灾难跟被提又分成三个。那这个被提呢，圣经的根据是在这里，耶稣自己讲的，
在那个时候有大灾难，从世界的开始到后来也没有，所以大灾难是耶稣说世界结束的时候会有一个很大的灾难。而且保罗说在帖撒罗尼迦前书第四章，我们活着还存留的人要跟他们一同被提到云里，在空中与主相遇。你可以想象哦，真的发生的时候世界会有很多车祸，如果那个开车的人刚好是很好的基督徒，然后开到一半他都不见了，然后那个车就乱跑，还有很多空难。那个飞机的司机如果是很好的基督徒，开一半他就不见了，那个飞机就不晓得飞去哪里啊。这个你可以想象，就是说突然的很多人就被提了，就离开这个世界，那么这个世界就真的大灾难。那只要交通意外就很大的灾难了。好，问题是被提跟大灾难发生的时间点，是基督徒是在灾难后才被提，是在灾难前就被提，还是在灾难中才被提，就有三种不同的想法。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好，这是时间的线，耶稣基督上十字架死后升天，他会再来，这个是千禧年啊。好，这个基督再临大家都没有意见，那个有的是前千禧后千禧，我们现在是说前千禧年的。那关于这个大灾难，在这个再临之前，这个跟你们讲一下，七年哈，根据但以理书是七年哈，那七年是很凄惨的哈，那还分成前半后半，前半就三年半，后半三年半，所以才有灾中被提的这个理论哈。好，那这个七年的大灾难，第一个灾难完了以后，基督再临，然后基督徒就被提到半天哈，迎接耶稣基督，他们就回到地上来，来开始享受千禧年。这个就是灾后被提，这样了解吗？灾难过了以后，基督徒就是蓝色的部分上去又下来，然后在地上建立这个国度，千禧年的国度。第二个就是灾难要开始以前，基督就来把基督徒提上去，然后再发生灾难，他们就在天上飘飘飘，飘到灾难完的时候，他们再下来。哇，这个就很棒。耶稣是两阶段再临，他先盖一半，把基督徒先跳上来，啊，你们太辛苦了，不必再受苦了，就在上面，然后看下面大灾难，看暖气呢，嘿嘿嘿，下来可以，然后再千禧年这个，那这个就叫做灾前被提。然后后来啊，有一些神学家在详细研究，这个七年不是都大灾难，前面三年半还好，后面三年半比较凄惨哈，所以说应该是前面三年半基督徒还要在，不然那些不信教的人连听福音都没有，一开始灾难基督徒都被提了，那地上的人都没有牧师，没有基督徒，什么都没有了，他们很惨哈，所以应该由基督徒至少留一半啊，传点福音，然后才上去嘛哈，最惨的时候上去就好了啊，这个叫灾中被提，就是三年半的时候被提。那这个只是灾前被提呢，稍微更详细的去讨论哈，所以大概一半然后被提，然后一半以后再下来，这个叫灾中被提。就教会历史来讲的话，灾后被提是初代教会的相信，灾前被提是时代主义的说法。时代主义呢，如果你有喜欢读那个什么祈祷本圣经啊什么的，那个大部分是那个时代主义开始的，那个是从兄弟会，其实是很慢的，大概18、19世纪才开始啊。他们开始读圣经，发现吼，有一个方法来解释历史，就是说亚当的时候叫做无辜的时代，然后摩西律法叫律法的时代啊，再来是先知的时代，再来是什么教会的时代，再来是千禧年，然后大灾难，后来新天新地，他把整个人类分成七大时代，这个叫时代主义啊。这个时代主义后来就开始写注经，那个达拉斯圣米那里后写圣经的注释，那这个影响很多，所以大概18世纪、19世纪开始，很多基督徒相信的，而且有很多很有口才的神学家就开始写那个通俗小说，就是所谓灾前被提哈，就是我说的开车开到一半，然后司机不见的那一种哈，哇，大家很多基督徒多么盼望我不会碰到灾难，所以大家都相信灾前被提，然后那个销路都第一名哦，就是一出书大家都买光了哈，很多不是基督徒赶快去受洗，因为一想到我一受洗就可以灾前被提哈，跟他探街的贺阿基。这个就变成是最近很大的流行哈，是灾前被时代主义。那这个是 Wheaton College， 就是芝加哥的那个神学院。我想这个只是他想要把这个再修改更细微的说被提的时间，其实不是在灾前，是在中间啊，就是这样。好，
那这三个你说我相信哪一个？我还是相信初代教会这个哈。所以我的末世论，我跟大家交代哈，就是说我是前千禧年，可是是灾后被提，这样了解哈。这个不代表这个是对，是我看来看去，我觉得这个我比较相信。那你们可以相信啊，是任何一个都可以哈。这个是到目前为止都有他们的弱点，都不是绝对的，因为圣经讲的很少。那你就根据一节圣经讲的，你就要讲一堆理论，是有一点危险的哈。这个是我接受的是这样，所以我跟你们以后在讲的时候，大概会用这一个角度来解释启示录。好，今天我们要讲重点就是这个四骑士代表什么？羔羊开第一个印的时候，四活物的第一只就是狮头的那一只呢，就大声的叫说：“你来！”然后骑白马的骑士就来了，他手拿着弓，头戴着冠冕。然后他的特点是他到哪里都是打胜，胜了又胜 ，conquering and to conquer 哈，这是第一个骑士。注意你们要稍微背一下，他是骑白马哈，然后他手拿弓，没有剑。我跟你说，我拿弓是向你示威，但是杀不了人，这样懂吗？弓杀不了人，弓只是代表我很有力量，知道吗？我有很大的弓。可是我身上没有提到他有剑，杀人是剑才杀人，所以他又骑白马，而且他头上又有王冠，所以而且他到什么地方什么地方他都胜利，他不是靠着杀人胜利，他是靠着展示他的实力，还有展示他的和平，那个白色的纯洁的，还有他是正规的，他上面有王冠的齁，然后到哪里都胜了又胜，这是这个白马齁。好，耶稣说这个不是我，这是冒皮货，有人冒我的名来说我是基督，迷惑许多人。表面上看起来他是骑白马，而且带着冠冕，而且带来和平，大家会以为这个就是耶稣，因为耶稣再来不是要把和平带来吗？所以很多人会相信他。所以耶稣说末世的时候会先有一个很像我不是我的会来啊，他既然没有用暴力，他用什么方法来得到这个政治权利呢？他说他用的是跟你讨论，然后跟你 sign contract， 跟你签那个合约，他用这种很政治手腕的方法哦，来得到全世界都听他的。那好，我们看但以理书第九章二十七节说，一期之内，就是说大灾难的一期，那个七年里面呢，他跟许多人坚定盟约，所以他用这个签约的方法，让大家以为他是基督，要把世界的问题解决了。可是，一期之半，就是过了三年半以后，他的恐怖的面目就表现出来，他就那个表面上很和平就没有了，开始就是红马就出来了，所以后面呢就开始他开始干涉宗教信仰，然后开始暴力就出来了。好，这是第一匹白马代表的意义。然后耶稣开第二印的时候，第二只活物就是像牛的那只活物就大声叫说：“你来！”然后红马就出来了。那红马当然代表流血，代表战争，就完全跟这个用和平的那个完全不一样，刚刚相反的。所以他是挥着大刀夺去太平，这个太平就是在这里表现出来的太平就被夺去了，然后人跟人之间就彼此厮杀。所以这匹红马你看夺太平有一把大刀，这个中文翻得很好哦，英文翻成剑，我去查那个希腊文哦，那个希腊文跟剑的用法不太一样，你知道剑是两边都可以杀人的，对不对？剑是用刺的，刀不是，刀有一边杀人，一边杀不了人。刀锋可以杀人，刀背杀不了人，这样懂吗？刀是用砍的哈，所以希腊文用的字不一样，所以在这里应该翻成刀。我觉得中文翻的比英文好，他没有用 sword 哈，他用 knife， 就是大刀，就是砍的刀。一般刀还会弯弯的哈，剑都是直的，因为它是 slash， 它是用刺。两边都可以杀你的哦，所以这个是大刀哈。那当然，这个大刀就是一个暴力的工具哈。然后一进刀一砍过去，红的就出来了，流血嘛哈，太平就没有了，厮杀。所以这个是战争，代表战争。所以表面上看起来用签约的、用和平的手段不能解决问题，接下来就是战争的方法，很残酷的战争。所以耶稣讲敌基督以后，他马上就讲马太二十四章说，你要听见打仗打仗的风声，不要怕，民打民，国打国，这个战争就跟来了，这是第二匹马，而且是在平安中发生的哈。
接下来就要前述说，大家说平安稳妥就很好啊，世界太平了。哎，土壤发生大战，大家都措手不及哈、哦，然后就第一匹马就过去了，进到第二匹马的时代。耶稣开第三印的时候，那个像人的脸的那个第三只活物就大声的说：“你来。”结果这次跑出来是黑马，黑色的马。这个很奇怪，这个拿弓，这个拿大刀，这个拿的却是一个天平，拿了一个天平。然后他拿着天平跑出来呢，结果呢，四个活物中间就是耶和华在那边坐在那个宝座，有一个声音说，所以是上帝发声音说：“一钱银子买一升小麦，一钱银子买三升大麦，还有油跟酒，不可要糟蹋。”这是我们就听到这样子哈、哦，那我们就要解释那个代表什么意思呢？黑马呢，他拿着天平，他是要来分配食物，在那里呢，大家吃不饱。可是酒跟油却不糟蹋、哦、好，在约翰写这个时候，一个人做一天的工可以赚一钱银子，这是叫做最低工资，就是那一钱银子刚好可以买一升的小麦，一升的小麦是一个人一天填饱肚子所需要的这个的食物的量。换句话讲，我今天做工，我可以买足够的麦子吃饱我的肚子。可是问题，如果我家有小孩，我家有老人家不能做工呢，我们就会吃不够。因为我这个人去做工，我只购买我这个人今天吃的。可是很少一家人就是自己一个，常常都有一些需要啊。像我们现在，我们一家年轻人去做工，小孩子就要靠爸爸妈妈养嘛，老人家也要靠年轻的人养嘛，所以。大部分一家人恐怕一个要养两个或三个，很少是自己养一个的，那怎么办？好，第二句话说，一钱银子可以买三升大麦，大麦的是较粗较小，你知不？换句话讲，它的价格是麦的三分之一，所以你买一升小麦，如果家里吃不饱，那你就买大麦。那换句话讲，我做一天的工就可以养家里三个人，因为三升的，可是那个大麦一般人不吃，是动物在吃的。所以我只好降低品质，就是吃粗糙一点的，然后让家里不会饿死。换句话讲，就是食物变成是很贵很少，所以呢就是大家不够。那我就想到最近好像台湾是这样，所以很多台大毕业的、清大毕业的在台湾好像一钱银子买一升麦子，后来开发现澳洲好像可以买三升麦子，所以他们都跑去澳洲了齁。那我们的行政院长差一点为这个下台，还好国民党撑着，不然就完蛋了哈。可是我相信大家年轻人晓得哈，当经济不景气的时候，大家压力很大，对不对？我辛辛苦苦读书读了半天，一毕业以后，真的赚的钱不够养家，你感觉怎么样？感觉很不舒服啊。那个就是那个情形。不止这样子哦，就算你有钱，因为食物不够，政府还会配给。记得日本那时候在台湾统治的时候，在跟美国打仗吗？你有钱买不到米呀、啊，你要排队，他分粮票，知道吗？哦，然后到时候用亲的哈、哦，一家人几个人就配你多少东西啊？所以那个天平的意思是还有食物用配给的。第一个很贵，你买不起；第二个就算你有钱也是配给。可是为什么油跟酒不糟蹋呢？连麦子都吃不够了，油跟酒是 luxury， 知道吗？喝酒啊。还有抹油，那个是有钱人在享受的东西。换句话讲，在当时发生的是一般的老百姓饭不够吃，可是有钱的人还有很多油很多酒可以享受，这个叫做社会不公义，这样懂吗？台湾现在也是这种困境，台湾的那个贫富落差哇不晓得几倍，你们一般大学毕业的在台湾找到的工作大概3万块，可是他那个有钱的人吗？30亿啊，这个落差那么大齁、哦、所以你看麦子都不够了，可是油跟酒不糟蹋齁、哦、就是说有钱的人很有钱，那所以大部分人不够吃就很难过，又看人家在那边喝酒就更生气齁、哦、这个是饥荒的情况下又产生经济不公义的情形，这是在战争以后接下来发生的齁、哦、耶稣马上说，就是有战争多处必有饥荒，这是黑马代表的。你看这里说哦，他们的面貌比煤炭还黑哦，齁，在街上没有人认得出来，皮肤切的骨头，饿死的不如被刀杀的，比这个还惨哦，因为被刀杀叫做死的痛快，这样懂吗？
那个大刀一砍，就没有了。可是没有被杀死的，现在没有东西吃，每天都在慢慢死，慢慢死，这个死得很凄惨哦。所以他说这个饿死的不如被刀杀的哈，然后就慢慢衰弱，就死掉了，哀歌了哈。所以用黑的有没有？黑的代表饥荒，饿到皮肤都黑掉了哈。好，那这个是本来好像表面上太平。用这个政治势力，用签约，用谈判来解决问题，好像是太平，结果这个失败了，然后战争起来了，战争带来的就是饥荒，再来就更多了，有瘟疫，你看哦，什么地方有水灾，不久就什么瘟疫就跟在后面，有战争，因为有尸体，大家没有时间去处理，那开始就那个病，感染病就来了，大家很怕，所以每一次大灾难以后，瘟疫就跟在后面，瘟疫再杀更多人。然后还有老鼠就出来了，你知道以前那个黑死病吗？是老鼠哦。我们那个虎豹豺狼大概当时要杀我们不容易，都被我们吃光了嘛哈。所以那个时候凶猛的野兽，可是他们在讨论说那个恶兽哈，这个第四只马出来，这只马我们中文翻成灰色的了哈。可是其实那个字叫 chloros 哦 ，chloros 就是那个 chlorine。那个希腊文哦，即使是绿的啊，我说绿色是绿色的嘛，你知道那个淡绿色有一点灰灰的哦，那是什么颜色知道吗？人死掉几天以后，那个看的那个皮肤就是那个颜色了，所以那个颜色代表是死亡。那死亡不是只有战争，不是只有饥荒，还有瘟疫，还有动物的灾害，所以后面还加两个，而且会死15亿人口哈，就是四分之一的世界人口，它这个灰色应该叫灰绿色哈。名字叫做死，那前面这个刀饥荒，后面还有瘟疫野兽，他们认为野兽是 rodent， 就是那个老鼠了。老鼠哈，全世界都有哈，在田里也有，在家里也有。啊，老鼠会带很多病。那当这个世界这个卫生已经因为这个战争跟饥荒死掉太多动物，人死掉太多的时候，那个细菌开始出来，然后这些鼠类哈。开始出来就传染这个疾病，然后就人就一下死很多人，大概是这个意思哈。你看哦，这四个是耶和华要审判世人的时候用的方法。以西结14:21说，耶和华说，我把这四样大灾，刀剑、饥荒、恶兽、瘟疫降在耶路撒冷哈。还有第五章，饥荒、恶兽、瘟疫、流血、刀剑临到你们，这是耶和华说的。所以我们可以说这四个骑士代表的是这个世界表面上是从太平用妥协用定契约解决问题，后来发现这个没有办法，然后就开始用暴力互相相对，暴力带来的就是大家食物不够，民生问题，经济不公平，最后就是死亡、瘟疫还有野兽的问题。这个是四骑士所代表的末世。有几个属灵的功课我们可以学习，第一个，这一些像阴间啊、死亡啊、刀啦、啊、刀剑、战争、瘟疫，都不是上帝的仆人，都是我们的敌人。可是是羔羊接应，还有活物下令以后，他们才出来。换句话讲，这些四个骑士都是在上帝的掌权下面才敢这样乱动。哦、羔羊这个七个眼睛、七只脚的羔羊，他打开第一印的时候，这个第一个活物就叫说：“你来。”好。问你们一下，刚才邓尼有没有注意看吗？英文怎么说 ？Come and see， 对不对？为什么英文是 come and see， 要中文说不是说你来看，哪一个才对？是 come 还是 come and see？ 哈啊，我就去查，希腊文里面没有 see， 希腊文里面只有一个字就是 come， 可是因为接下去就是约翰说我就看，这样懂吗？当那个活物说来。然后约翰说我就看，所以圣经英文的翻译就认为说，既然这样应该是来看啊，不然因为接下去约翰说我就看，可是后面就说就有一个白马跑出来，所以我后来我觉得是中文翻的比较好，你来不是叫约翰来，是叫那匹马来，这样懂吗？所以你可以出来了他才出来，所以我把那个戏那个应该拿走，应该根据原文应该是看，所以是活物是跟审判有关系。宝座的旁边不是有四个活物吗？然后羔羊把印打开，四活物就说你来，那牌被骑马的才跑出来，才开始审判。我觉得是这样解释。换句话讲，就是说
活物跟羔羊是在掌控的这些马，这些马是会带来我们的灾难，可是是在羔羊跟活物的主宰下面哈，所以我认为是中文的翻译比较好。白马才出来，然后羔羊开第二个印的时候，那个牛头的那个活物就说你来，然后红马跑出来，第三个印打开了以后，人面的那个活物就说你来，黑马就跑出来，第四个印打开就是鹰的面的那一个活物说你来，那这个黑灰绿色的马就跑出来。所以呢，我们可以知道说这一些是我们的敌人，可是他不会超过上帝的主宰。记得约伯的经历吗？约伯遇到很多灾难，可是是耶和华许可撒旦，耶和华对撒旦说他所有的都在你手中，可是不可以害死他，所以撒旦就从耶和华面前退去。换句话讲，将来我们这个世界，我不知道在我们再生的时候会碰到，还是我们离开的时候才会碰到，我们不晓得。但是就算发生了，你要记得这些不是上帝失控的现象，是上帝掌控的下面发生。怎么大的灾难，不管你人生碰到的，或是整个台湾碰到，整个世界碰到的，都在上帝的主宰下面。这是第一个我们可以学到的。第二个，我要解释这两匹骑马的人有什么不同。我们第六章看到的是有一匹白马骑在上面的，拿弓，还有冠冕，还有圣而又圣，看起来好像基督，可是耶稣基督说这个是敌基假基督，因为十九章真的基督来了以后，发现很像，可是不完全一样。十九章说有一个白马骑在上面的，称作诚信真实，头上戴着许多冠冕，好，也有戴冠冕，众天上的众军骑着白马跟着他。还有利剑从他口中出来，可以击杀猎狗。我们可以把这两个对照，他们两个一样都骑着白马，这个没有错，所以会让人家误会这一个就是耶稣，因为他两个都骑白马。问题是这个白马后面有一堆白马，这个白马后面就是一匹红马哈，所以这个后面跟的不一样哈，他是众天军跟在后面，这个孤独行哈，这个应该是那个叫什么“千山我独行，不必上双”的那个哈。楚留香啊，好，他们都戴帽子，看起来骑白马戴冠冕，我们会以为他是基督，可是仔细看不一样。我不知道你们记不记得，我在跟你们讲冠冕的时候，有两个希腊文，一个叫 diadema， 一个叫 stephanos， 不晓得你们还记不记得哈？那个在奥林匹克跑步啊比赛赢的戴的冠冕叫桂冠，这样懂吗？他不是统治者，他是得胜者。得胜者就可以戴桂冠，哦，国王戴的那个叫皇冠，一样都是冠冕，可是用的字不一样。 Diadema 是皇冠，是有统治的权利，那 Stephanos 是桂冠，是得胜者戴的冠冕。那你仔细看这两个冠冕呢，希腊文不一样，这个中文就没法啊，看起来都是冠冕嘛，我们会有的 都戴帽子啊，应该有，可是不一样的，哦，这个是耶稣戴，不止一顶，他戴很多顶哦，我不知道他怎么戴，可能一顶大的，一顶小的，一顶中的，我不晓得哈，我找不到一个图是这样哦。耶稣大概头很累哈，戴那么多帽子，因为他是万王之王，所以为了代表他是万王之王，所以说是他很多冠冕哦。这是 diadema 哦，可是这一个我们刚才读的这个第六章这个呢，他戴的是 Stephanos， 所以他是得胜的冠冕，不是统治的冠冕，只有基督才是统治者，他只是一个得胜者，他不是真的统治者，所以他戴了很多皇冠。他只有戴一顶桂冠，他的武器是嘴巴吐出来，吐剑弓，我那个是应该是布袋戏很厉害的出来才会啊，哦，他吐了一把剑哦，他剑哦，可这个人是拿一把没有办法杀人的弓，他没有剑，对不对？他拿的是弓，所以他们的武器也不一样。换句话讲呢，这个是真基督的话，这个是假基督啦，哦，所以呢，我们要小心哦，就是说你出一下看啊，都骑白马，都戴冠冕，应该是基督了哈，哦。再仔细看一下，哎，还有一些不同，你就不会被骗哈，哦，你就会再细微的分一下。这是关于两个骑马的哈，哦。再来讲马哈，哦，约翰说有四匹马有不同的颜色，这个不是第一次这样讲。撒加利亚也提到有四匹马有四个颜色，而且提两次，一个是撒加利亚第一章第一个意象。一个是撒加利亚第六章第八个意象，撒加利亚有八个意象，都是末世的，好像都有四匹马的样子，好像都有四个颜色，跟末世有关。有人以为约翰的这个跟撒加利亚的这个应该是一样，仔细看不完全一样。
所以跟大家解释，撒加利亚看到的马跟约翰在启示看到的马不同在哪里。约翰看到的马是白马带头，后面跟着红马，再来是黑马，再来是灰绿色的马，所以这是四匹马。好，撒加利亚第一章看见的是红马带头，但后面这个复数有红的、黄的、白的，不晓几匹马，哦，所以呢，这个不是四匹，这个比四匹多，哦，我们不晓几匹，啊，带头的是红马，不一样。撒加利亚第六章提到的是马车，当然有马，哦，拉着马车，一般他们说，他这个画的是三匹，有人说是两匹的，两匹的话就是八匹马，所以不是四匹马。那它颜色跟这个差不多一样，可是次序不一样，它是白马先出来，它是红马，红马拉的第一辆车，然后黑马拉第二辆车，然后这个白马拉第三辆车，第四辆车是斑点马。有人说斑点马跟灰色马是同样的意思，这个希伯来文跟希腊文再去比较，这个是很近，这个可是问题是它有马车，它没有，它是一匹马骑一个人，所以不完全一样。我们比较一下启示录第六章撒加利亚第一章撒加利亚第六章，哦，第一章启示录是四匹马，这个是数匹马，哦，有好几匹马，那这个是四辆车，然后它的顺序是白红黑灰，它的顺序是红红黄白，它是红黑白斑，哦，所以呢不一样。还有呢，是根据圣经讲的，他们出来做的事情也不一样，这个是要杀害人类四分之一的，这个是要做巡视然后向耶和华回报的，这是从耶和华派出来要出发巡视的。所以我觉得他们有类似，他们都有不同颜色的马，可是他们在耶和华的末世的时候可能扮演的是不同的角色，不要因为类似我们就把它等而化之，这是关于这个马的事情。最后我用马太福音来做结束。耶稣在马太福音就没有用那么多马啦，他直接讲，他说有很多人冒我的名说他是基督，这是白马代表的，哦，冒名的基督。然后不久呢就有打仗的风声，这是红马，哦，民打民，国打国，然后饥荒，黑马。他后来用地震代表，地震一来就死一堆人，哦，这是死亡跟在后面。他说这都是灾难的起头，末期还没有到。换句话讲，我们今天讲的这个四骑士呢是灾难的起头而已，末期还不会到。好，问大家一下，所有的基督徒都同意的末世的两个说法是什么？基督会再来。第二个呢，我们要什么？要预备好。所以基督会再来就是我们相信基督会再来，可是问题是我们有关系，我怎么预备啊？什么叫预备好啊？这个就是我们的事情了，因为基督要不要来怎么来这是基督决定，我不能左右他嘛，哦，可是如果基督真的会再来，那我们要预备好是什么意思呢？有两个解释。第一个解释是想办法去探听看基督什么时候来，然后探听对了以后，刚刚他来的时候我刚好预备好，这样就想撩想救，这样知道吗？ 你知道吗？就是基督来我刚好预备好，因为太早预备好太难过了，预备的好他不来这个给了的，我你没有预备好来这个撩个大条，我预备一半他就来了，那这一下我基督不是白当了吗？所以最好我把他说投机式的预备好，这样懂吗？就好像那个股票嘛，刚好谷底赶快买一大堆，刚好高峰赶快卖掉，哇那都我赚的，都是我赚的，就是希望抓那个 timing， 这是第一种预备。我不喜欢这样的，这样的预备是投机啦。第二个预备是，我知道耶稣第一次来目的是什么，他第二次来目的是什么？第一次来是为我们的罪死在十字架，第二次来是要解决罪的问题，就是所有的罪人要被审判。那所以耶稣两次来的主要的目的是，不要有人第一次来没有拿到他的恩典，第二次来要面临审判，这是耶稣最不喜欢发生的事情。所以所谓预备好，不是去猜说他什么时候来，而是说我现在到耶稣再来以前，我尽量的做让更多的人有机会，不要将来被耶稣审判，这样的预备好是最预备好。换句话讲，耶稣什么时候来没有关系，我有没有预备好就是我有没有把耶稣的爱带给周围的人。那也就是刚才今天牧师在说的，说我们大家要关心的是宣道的事情，宣道就是要把耶稣的爱带给不管是泰国人，不管是客家人，是你的同学、你的家人，
他要不要信耶稣是他的事情，可是如果因为你是基督徒，但是你没有在他面前让他感受到耶稣爱的那个吸引的力量的话，那责任是你的，你没有预备好，你没有让你周围的人至少有机会考虑要不要在耶稣来的以前他就来接受耶稣这个爱。我们低头来祷告。主，我们感谢你，在2000多年前你为我们第一次到世上来，你把饶恕的爱、赦免的爱给我们每一个人。我们得相信以后有一天你会第二次来到世上，会把世上所有的罪恶跟不公义做最后的处理。你的心意是不希望有任何一个人没有机会接受到这样的恩典。主啊，我们当中已经在你的国度里面享受到恩典的，帮助我们在你第二次来之前可以预备好自己来迎接主。那我们关心的是，我们有没有在你再来以前把耶稣的爱分享给周围的人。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